中国的学术报告评估显示 F-35 的威胁比 F-22 要大，看来隐身战斗机也需要分级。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傅先生。在过去的节目中，我们曾经一再的评估过 F-22 与 F-35 隐身战斗机对中国的威胁。一般而言， F-22 的飞行性能和隐身性能要远远优于 F-35，是定义四代机标准的标杆。但是冷战时代研制的 F-22 由于缺少分布式控制系统、红外搜索跟踪系统，无法与其他的机型共享信息，已经严重落后于时代。而 F-35 的态势感知能力、联网作战能力和多用途能力更具有威胁性。近日南华早报公开了中国军队与科研机构人员共同完成的研究报告，该报告发表在中文期刊《现代国防科技》上，同样明确了 F-35 在印太地区的威胁比 F-22 更大的结论。该研究报告评估了不同美国的军用飞机在距中国海岸线不同距离的渗透性突防行动中所构成的威胁。在行动的不同阶段， F-22 和 F-35 战机对中国的防御都会构成较大的威胁。相比较而言， F-35A 在中国附近海域的任何潜在突出中可能更具有适应性和作战效率。这份评估报告认为，战斗机的多用途能力是 F-35 比 F-22 威胁更大的关键因素。 F-22 被设计成为一种只适用于夺取制空权的战斗机，由于 F-35A 既可以作为情报收集的传感器，也可以作为对地对海攻击的主要执行者和主要护航者，中国军队应该提高软杀伤的电子弹能力，并配备用于远距离硬杀伤的导弹武器。该研究还建议采取协调战略来对抗 B-2 和 B-1B 战略轰炸机，从空中、陆地、海洋和太空等各个层面使用各种武器平台来攻击来袭的敌方轰炸机。那么现在的问题是，为什么说 F-35A 对中国的威胁要比 F-22 更大呢？首先， F-35A 是一种可以在雷达静默状态下作战的飞机，它具有更好的隐蔽性。隐身战斗机的作战模式可以分为两代， F-22 虽然有较好的隐身能力，但是不开雷达也很难发现对方的战斗机，而一旦开雷达了又会同时暴露自己的行踪。美国的 F-35A 和中国的歼-20都拥有分布式控制系统和红外搜索跟踪系统，它们都可以在不开雷达的情况下搜索目标，是一种更加隐蔽的作战样式。如果美国的 F-22 遇到了中国的歼-20这样的隐身战斗机，由于它缺少被动探测设备，几乎就等于要陷入战术被动。可以说 F-22 的作战样式已经落后了一代。从态势感知的能力角度看， F-35A 和歼-20才是同一代的战斗机。其次， F-35A 的联网作战能力可以在很大程度上降低对预警机的依赖，并且能够制定更加有效的战术。未来空战的一个特点就是信息共享，也就是多架 F-35 可以互为预警机，可以实现 A 射 B 导这样的战术，也可以避免预警机被击落后陷入信息盲区。而 F-22 只能与同行机共享信息，一旦预警机被打掉， F-22 在战场上就会陷入信息孤岛，其作用相当有限。此外， F-35A 的对地对海攻击能力也要比 F-22 更强。与 F-35A 一样， F-22 的另外一个缺点就是作战半径短，何况该机还缺乏对海对地打击的能力。服役几十年，其最大的战绩也就是拦截了中国的流浪气球。空中优势战斗机的定位本身没有错，错就错在 F-22 的作战半径没法适应印太地区的依托岛链的作战环境，所以 F-22并不能够有效地帮助美军在中国的家门口夺取制空权，因为其战术组织过于复杂。而 F-35A 呢，就算夺取制空权的能力被剥夺，它还可以发挥对地对海打击的能力，或者呢实施一些偷袭的行动，这个威胁呢
同样也非常大。总体而言，隐身战斗机的性能虽然有 4S 的标准，现在看更重要的性能是超级态势感知能力和信息共享能力，因为这两项能力改变了隐身战斗机之间的空战模式。从这个角度看， F-22 真的已经落后了，该退出历史舞台了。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